果然又是在晚上，歌手官方微博公布了11期最终歌单。与之前彩排爆料版相比，仅有2位歌手做出调整。与上期一样，又是张远与齐豫。歌手2026第11期歌单，一家3口齐上阵。窦靖童弯道超车争冠军，前一篇已经详细分析了其他6位歌手与首关孙楠所挑选的歌曲，指出窦靖童的选歌是野心勃勃。这次专门聊聊齐豫与张远的选择，并对周5节目进行展望。2首调整的歌曲，齐豫 Stories 从情人的眼泪变成 Stories， 看上去齐豫是一个安全牌变成冒险牌，但是考虑到他在1987年的首张英语专辑就曾翻唱 Stories， 这次换歌其实就是齐豫把自己38年前唱的老歌翻出来。对比翻唱情人的眼泪，没准 Stories 才是齐豫更游刃有余的保险牌。只是有一点不能忽视，华语歌手唱英语歌，这在歌手舞台并不占便宜。哪怕齐豫唱得再好再动人， Stories 的共情能力却明显会拖后腿。考虑到上期齐豫就是倒数第2，一旦这次再有所闪失，齐豫很有可能被挡在决赛门外。张远，别怕我伤心。之前说张远选择一语有点过于冒险，主要是仗着上期得到第2，有着更大容错空间，所以张远才继续挑战高难度。从一语变成别怕我伤心，并不是张远认怂，而是他选择让观众满意，更能发挥自己特色，也更为尊重舞台。必须承认，张信哲的歌曲绝对属于张远的舒适区，也是最能发挥他的情歌演唱能力。就在7月的个人演唱会北京站，张远就曾在安可环节演唱了这首歌。如今歌手2026到了刺刀见红的环节，张远必须要亮出自己的最强点，而不是盲目的来实现个人能力方面的突破。所以按照这个逻辑，张远这次换歌也代表着他心有猛虎，准备争一争冠军。新剧本分析，最后再聊聊周5节目的走势。孙楠首关，以他的国家队水准，大概率是会赢下对决，这就意味着8位歌手必须走一人。窦靖童、万妮达与张远是上期前3，2期综合评分，3人就算演唱失误，也很难跌倒第8。更何况这次窦靖童与张远的选歌都颇具野心，奔着冲刺冠军而去。艾略特的发挥一直很稳定，他这次选歌果然是能蹭上后会无期人气的 The End of the World， 这也导致他的基本盘能够维护，大概率不会垫底。上期第5的魏如萱与第6的胡彦斌，排名靠后的胡彦斌倒是很稳，上期是冒进了点，这次稳着来的话，至少能保住排名。微妙的是魏如萱，她这次选歌丑八怪还是有一定风险，万一改编出现问题，而上期最后4位的得票率又比较接近，她没准会爆冷。但是从概率学来说，还是齐豫与尤长靖最为危险。之前也说了，尤长靖选择自己首张专辑的歌曲，一方面守住基本盘，一方面能杜绝失误。反之齐豫这次来英语歌，这就有点主动放弃的嫌疑。按照齐豫之前起落剧本，他很可能已经无心恋战，没准顺势以一首自己曾经唱过的歌来作为告别演出。同时，齐豫这位节目组天选之人出局之后，芒果台就可以好好来维护一下另一位天选之人窦靖童，让下周的决赛充满看点。以上就是我对11期歌单与11期正赛的展望，纯主观分析，也知道大概率会被打脸。但是这年头何必那么严肃，看个热闹，能逗君一笑，已经满足。孙楠首关，歌手2026，杀进前3还是陪跑？歌手2026这一季的赛制复杂到让人怀疑节目组是不是在故意考验观众耐心。洗榜赛、联名赛、月度决赛轮番上阵，好不容易熬到冲刺月，又搬出个首关机制。首轮凡西亚首关成功，直接砍掉一个歌王之战名额，把8位在线歌手逼到墙角。第2轮首关歌手官宣消息一出，弹幕直接炸了，孙楠第4次了。
从2015年意气用事的首发选手，到2024年放下心结的补位回归，再到2025年甘当绿叶的帮唱嘉宾，如今摇身一变成了手握生杀大权的守关人。兜兜转转，孙楠和歌手的缘分，愣是写出一部连续剧。根据官方发布的第11期歌单，孙楠本轮将演唱2首歌曲《大风歌》和《Gloria》，前者是他的原唱作品，大气磅礴，后者翻唱自邓紫棋，情感浓度极高。选曲一出，网上立刻分成2派，一派觉得这歌单太适合他了，另一派则担心大风歌会不会又唱成飙高音大赛。核心悬念摆在这里，在竞争白热化的冲刺阶段，孙楠能不能杀进全场前3？这一结果又将如何改写歌王归属的走向？竞技状态、实力与隐忧并存。先说好的一面，孙楠的唱功放在华语乐坛是公认的天花板级别，标准流行男高音，嗓音嘹亮，咬字清晰，腔体稳定性惊人。2024年以补位身份重返歌手2024舞台，一首拯救直接封神，被网友评价为拯救了整个舞台。那一季他一路冲到总决赛，拿下季军，距离歌王只有1步之遥。从他的现场表现来看，高音的穿透力和情感的叙事感依然是顶尖水准。这次选的2首歌可以说是量身定制与挑战并存。大风歌是孙楠自己的歌，气势磅礴，适合他大开大合的唱法，音域跨度大，极其考验气息的稳定性。多年来在各大晚会上唱过无数遍，闭着眼睛都能拿下。而 Gloria 是邓紫棋的经典，旋律线条细腻，情感层层递进，要求歌手在高音区保持情感克制，不能一味飙高音，这对孙楠来说反而是个考验。再说隐忧，孙楠最让人捏把汗的地方，永远是他的不确定性。2015年总决赛临时退赛，掏出一张手写稿子，当场宣布弃权，把汪涵和整个节目组架在火上烤。虽然后来他坦然承认，那时年轻气盛，心态失衡，但这段历史始终是悬在他头上的阴影。另外，观众对孙楠飙高音的刻板印象一直存在。油腻、炫技、用力过猛，这些评价从他出道到现在就没断过。大风歌这种大开大合的歌曲，很容易再次踩中观众的雷区。如果他在情感处理上收不住，投票结果可能不会太好看。对手盘点8路诸侯，谁都不好惹。说句实话，孙楠这次面对的对手，个个都不是省油的灯。先看第17排名就知道竞争有多激烈，窦靖童第1，万妮达第2，张远第3，艾略特第4，魏如萱第5，胡彦斌第6，齐豫第7，尤长靖第8。这个排名放在任何一期都算得上死亡之组。窦靖童是这一季最大的惊喜，第17直接拿下单场第1，风格前卫，舞台充满想象力，牢牢抓住了年轻观众的喜好。他的选曲誓言是王菲的经典，自带话题度和情怀加成。但问题在于，他的音乐风格偏小众，审美2极分化，不是技术流唱将，在首关歌手的压力下能否稳住心态，是个问号。胡彦斌整季发挥最稳定，2次月度冠军，改编能力全场独一档。但第17排到第6，说明他也有翻车的时候。观众对他改编风格的争议一直存在，有人觉得是神来之笔，有人觉得是悔歌不倦。这一期他选的是张学友的《白自在》，改编空间大，但风险同样不小。万妮达说唱融合流行，风格独特，第17冲到第2，势头正猛。但风格局限性太强，到了首关这种大场面，说唱能不能压住全场，存在变数。张远、齐豫、尤长靖、魏如萱、艾略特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高光时刻，但也都存在明显短板。要么是综合硬实力差一口气，要么是状态起伏太大。从综合实力来看，孙楠的唱功和现场经验无疑是最强的。但观众投票不是只看唱功、选曲、个人好感度、情怀分，
甚至要不要给孙楠一个面子这种心理博弈，都会影响最终结果。赛制压力下的变数，直播和投票，全是未知数。歌手最残酷的地方，永远是直播。无修音，无剪辑，实时互动，所有的破音、走音、忘词都会被无限放大。孙楠虽然身经百战，但直播翻车的前车之鉴比比皆是。大风歌的高音段落如果没稳住，或者 Gloria 的情感递进没把控好，瞬间就会被网友做成表情包全网传播。观众投票心理也是个玄学。首冠歌手这个身份，天然带有大魔王的压迫感。观众对破局者往往有天然的好感，谁不想看到黑马逆袭、就王陨落的戏码？如果孙楠一上来就火力全开碾压全场，反而可能激发观众的逆反心理，把票投给那些需要被保护的在线歌手。反过来，情怀分也是一把双刃剑。孙楠4次登上歌手舞台，从退赛到补位再到帮唱，一路走到现在的首冠人，观众对他的情感是复杂的。有人期待他弥补遗憾，有人觉得他戏太多。这两种情绪在投票时如何博弈，谁也说不好。按照赛制，孙楠如果杀进前3，首冠成功，总决赛名额直接压缩到6人，在线歌手将面临最残酷的淘汰局面。如果没进前3，8位在线歌手全员安全晋级，只按2场冲刺赛综合成绩淘汰末位选手。这也就意味着，孙楠这一场的表现，直接决定了至少2位歌手的命运。预测与推演，3种情景，3种结局。乐观情景，孙楠杀进前3，大风歌的磅礴气势配上 Gloria 的深情演绎，孙楠拿出教科书级别的现场，震撼全场，直接冲进前3。首冠成功，总决赛名额压缩至6人，在线歌手的压力瞬间拉满。这种情况下，歌王格局将发生剧烈变动，原本稳坐钓鱼台的头部选手必须重新评估自己的竞演策略，而排名靠后的歌手将面临生死战。孙楠虽然没有资格角逐歌王，但他的存在本身就是最大的变数。保守情景，排名第4或第5，孙楠发挥稳定，但不够惊艳。首冠成功，但未进前3，8位在线歌手全员安全晋级，歌王争夺格局维持原状。但后续压力会逐渐转移到孙楠自己身上，如果接下来的冲刺赛表现依旧不温不火，质疑声会越来越大。悲观情景，跌出前5，失误，选曲翻车，观众投票翻脸。孙楠跌出前5，首冠失败。这个结果一旦出现，歌王归属将出现新的热门人选，窦靖童或者胡彦斌很可能会顺势而上，成为歌王的有力争夺者。而孙楠的第4次旅程将以失望收场。写在最后，孙楠能不能杀进前3，没人能提前给出答案。但有一点可以肯定，这一场首冠之战，胜负已经不只是他一个人的事。手握生杀大权的他，究竟是成为大魔王定死最后的名额，还是成为陪跑者给在线歌手让路，直接决定了歌手2026歌王之战的走向。你觉得孙楠这一场能冲进前3吗？